下主愿上以上天功德，向转顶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。并靠天主。弥勒多修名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共转顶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。恳叩请辞，并恳请辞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弥月阿弥陀佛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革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革采纳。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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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前贤大家一起诵经回向。那后学现在手上有拿着